华旗海捕公司所在函馆市中心的位置。我问一下，你们老板王颖在吗？你有什么事吗？我找王颖有事，提前跟他说好的。樱花妹闻言朝着屋内的楼梯指了指，他刚上去2楼了。林辉点了点头，随后顺着楼梯登上了2楼。此时王颖正在跟公司员工交谈一些事情，林辉上前拍了拍他的肩膀。王姐，忙着呢。王颖被吓了一跳，在看到林辉后没好气道：你小子能不能别这样神出鬼没的，真是吓死我了。林辉笑了笑，我这第一次过来，没想到咱们这公司挺蒸蒸日上的。前阵子公司都快黄铺子了，人走了一半，还好你出资了一些钱，这才让海捕公司缓过来。这次因为你获得海钓赛冠军，我又赢了很多的钱，等把钱取回来，我就可以拿着这些钱去增强一些公司薄弱的部分。他又看了看林辉，忍不住开口道：好像公司的2次转变都与你有关系，这么说来，有你真是我公司的福气啊。主要还是王姐管理的好。王颖笑了笑，好了，咱们之间就没有必要说那么多客套话了，咱们去我工作室聊一些正事。两人坐在沙发上，王颖给林辉倒了一些茶，率先开口：现在渔船你已经有了，打算什么时候出海？肯定是越快越好，等今天回去我就去准备。人员方面你有准备吗？林辉摇了摇头，还没，我想着今天回去后准备这事。这样吧，我让公司去找一些员工，到时候我让他们联系你。林辉闻言眼前一亮，那这样就太好了，我又可以省一笔钱。瞧你那占小便宜的样，主要是节省了时间，我的时间可是很宝贵的。两人又聊了一会，随后王颖起身道：该说的都说完了，咱们现在去取藤山月卡里面的东西。咱们去哪里取？存卡公司，正好我这附近就有一家，咱们应该很快就能回来。说完，两人离开了公司。两位需要什么帮助吗？我要取东西，跟我来。两人跟着樱花妹来到了一个窗口，一顿操作，很快就将几张卡里面的钱赚了出来。女士，渔船停靠在函馆的一处码头，需要我们牵引到什么位置？帮我托运到同溪村的码头。工作人员点了点头，随后将渔船的钥匙以及一些手续给了林辉。搞定这些事情，林辉两人离开这里。咱们就这么轻易的得到了藤山月他们的东西。主要是你的渔船，我感觉就算藤山月没有食言，但以他坏到骨子里的性格，说不定会在渔船上动一些手脚。等渔船托运到你们渔村码头，最好检查一下再出海。林辉点了点头，毕竟跟藤山月这种人打交道，必须小心小心再小心。王姐，你下午有事吗？没什么事，怎么了？你能不能带着我去函馆的拍卖行一趟？我要去卖个东西，毕竟这异国他乡的，我怕被忽悠。等完事后我请你吃饭。王颖闻言笑了笑，没问题，等我回去嘱咐2句，然后我陪着你去。两人很快就重新回到了公司。拍卖行距离我这比较远，咱们坐车去吧。打车吗？我这有司机的电话。不用，坐我的车吧。林辉坐上了王颖的车，他看了眼内饰，忍不住道：王姐，看这个车的内饰不便宜吧？还好吧，我这车是个樱花国本土的小品牌，性价比很高。王颖启动车子，两人朝拍卖行赶去。这是整个函馆唯一的一个拍卖会，规模虽小，但你放心，绝对正规有保障。王姐，你既然这么了解，是经常来吗？之前跟一个朋友来过一次。两人边走边聊，很快就进入到拍卖行当中。我们要拍卖东西。2位签完协议之后，去找我们的老师鉴定一下，正好1个小时后有一场拍卖会，你们应该能够赶上。林辉闻言不再墨迹，当场就签订了协议，随后前往鉴定。